大家闭目养神，身心对焦，好好爱自己。各位亲爱的家人，全世界的兄弟姐妹们，大家好。好，我们继续来探讨四十本外的第七章。我们现在来看角色层次的阴影这一部分，我们怎么样去化解，怎么样去治疗阴影，就是被我们一直都把它包藏起来，掩护隐藏在地下室的那一面了。现在这一面我们要让它呈现出来，也就是要敢如实面对自己。其中的一个治疗方法就是要知道，因为我们把问题都掩盖在地下室里面，也就是我们的潜意识里面，我们之前是装作没问题，我们表面讲出来的跟实际里面掩藏的这些问题，这是表里不一的。我们嘴巴讲的是另一回事，但事实上背后里面我们有真正隐藏的那个原因。为什么说什么叫做言行不一、表里不一、心口不一？我们嘴巴讲的是一回事，我们心里面想的是一回事。现在呢，就是要练习做真人。做真人，我们要去看到，原来我们嘴巴讲出来的跟实际内心里面所想的是两回事。这时候我们要敢如实来面对，才会知道我们是这样言行不一、表里不一。你敢接受自己这样的情况，我们才会慢慢把这些垃圾清除之后，后面我们就知道我就是练习做真人，表里如一。这里呈现的症状，这里的解决方法，就是我们要看到你呈现出来的症状，你讲出来的，但是它背后是另有真正的原因的。比如说你跟别人讲我压力好大，你那个压力很大，这事实上这是你背后你有很大的报复，你都放不下，你都不甘心，这里面是有的。你认为别人在排斥我们，别人不喜欢我，事实上我不想为他们浪费任何时间，但是你不讲后面的真正原因。我们往往都会把那个原因都向外，别人给的、外面给的。我们认为我们有罪恶感，那个罪恶感这是我讨厌你的要求。有焦虑，因为你内心里面是亢奋的，你内心里面有某种兴奋激动，但是你为了不让它呈现出来，你把它打压着。这里左右就是一个对比，我们现在没有时间一一的来讲了，就是让大家了解你表面上的畏惧，事实上因为你对对方怀有敌意。我现在讲一个情况来讲，比如说你到野外或是在森林中，你遇到所谓的猛兽或是你不熟悉的动物，你开始对他们有畏惧，你认为他们有意伤害我。事实上呢，这是因为你心中对他们有没有敌意？你心中对他们是有敌意的。我私底下非常的愤怒，想攻击别人。你有敌意想攻击，但是你可能觉得我赢不过他，那种畏惧焦虑就会产生。前段期间我看到一个短片，一个摄影师带着他的家人到户外去旅游，也是到原始森林去旅游，结果呢就在途中遇到野生的熊，野生的那个熊，我们一般看到这个熊往往都会怎么样？害怕脱逃啊。因为你这个害怕脱逃，你跟他有没有敌意？是有敌意的，但是你觉得我赢不过他，你想攻击，但是你觉得赢不过他，想脱逃，但是又担心不容易逃得掉，那一种畏惧害怕就出来。
那个摄影师呢，他看到这个熊出现，他一样很稳定的继续拍摄他们，没有畏惧，没有害怕哦。也就是说，在他的心中对这个熊有没有敌意？没有敌意。结果那个野生的熊看那个摄影师过来，因为你入侵了他们的生活领域范围，他们就会有一种劣势保护性、攻击性。如果你对他有敌意的话，他就会起攻击。你脱逃，你慌张逃跑的话，他一样会攻击。但是那个摄影师没有，他就是稳定的在那里拍摄。你没有逃跑，表示说我对你没有敌意，也没有要攻击你。结果那个熊因为从距离30米的地方，他就冲过来哦，冲过来冲到10米的地方，他停下来，然后往90度的方向走了。一般人吓都吓死了。那你看那个熊，因为他一样有保护性，因为你入侵了他们的那种生活领域，他有保护性，但他看到你对他没有畏惧，你看哦，没有畏惧，也没有要脱逃，他觉得你对他们没有敌意，他就没有继续冲过来，然后他就走了。要知道，我们那个畏惧，事实上我们的心里面是有那一种敌意的。为什么老子讲猛兽不会伤害婴儿，不会伤害儿童？因为在儿童的心目中，对那些猛兽，他们有没有畏惧的心？没有畏惧的心。儿童对于那些猛兽，他不知道，他们也不认为他是猛兽，他们是凶兽，他们没有这些观念，没有这些观念，小孩子对那些猛兽凶兽，他们不会畏惧，不会畏惧，也就是对他们没有任何的敌意。他们呈现出来一样啊，看到那些毒蛇猛兽，小孩子一样会想跟他们玩，都会想跟他们玩。那些毒蛇猛兽，他感受到这个小孩子，他们是这么的纯真，没有畏惧之心，没有畏惧之心就表示他们没有敌意，大家都是朋友。为什么猛兽不会攻击婴儿小孩？就是这样，不畏惧，因为里面没有敌意。这里透过这个解析，其他大家可以列推，我们表面呈现出来的，事实上背后另有其因。其他的大家就以此列推，去找出我们讲出来的跟我们实际内心所呈现的，事实上是表里不一的。现在你要治疗深层阴影的这一部分，就是要敢如实面对，把我们以前掩盖在深层心灵里面的那些呢，我们把它就是清理出来。这个就是练习做真人。练习做真人并不是说我以前不敢骂人，我现在就好，我去骂人，不是那个，那是放纵，任性放纵，而是以前我们表里不一的那一边，我们现在承认，我以前总是要把自己打包修饰的很美，但是我发现那个不是真正的我。我们现在就是愿意让我们深层心灵里隐藏的那一边，我们让它呈现出来。该调整了我们就调整。为什么很多大人言行不一？人尤其是商场上面，很多都是戴着另外一种面具互相对待。政治场合方面也是一样，很多都是表面上跟你说什么，而私底下想的又是另一回事。我是希望大家学好道的智慧，学好大自然的智慧，真的我们就是真诚真心善待我们的生命，我们也真诚真心善待每个人。你能够真诚真心善待自己的生命，你也会真诚真心善待每个人。还原是这治疗法的关键所在，你无需另外制造动机来驱除那个压力感，你所需要的动机就隐藏在那压力下，压力感就是你所需的动机。
你只需将它还原至原有的名称动机就成了，无需另起炉灶。压力好像来自外面，实是自己所要。因此，症状本身反而提供成长的机会，它能不偏不倚地指向你潜意识中的阴影。只要你能认出它来，你就已经踏上了成长之路，生命的界限得以扩展，自我的形象也更加平衡且易于接受。简言之，你已由角色层次提升至自我层次了。它的过程就这么简单，角色加阴影等于自我。这个就是从那个最小的角色的层次逐渐提升上来，来到自我的层次。自我的层次就是把原先我们想要的那种小小的这一种角色，加上我们排斥掉的那个阴影，我们现在把它收回来，把垃圾清除掉，然后做个真人。这就是这个步骤关键所在。而那个关键所在就是还原，还原也就是把那些垃圾清除出来了，不要再掩饰了啦，不要再隐藏。这些话听起来十分滑稽，其实心理治疗者用这些相反的论调是为了真治你内心隐藏的反调而已。我们不妨回想一下本章所提供的几个例子，每位主角都只能觉察出一边的论调，他们不愿同时面对两边的感受，更难意识到这两极的感受其实只是一回事。如果你拒绝看一边，那一边便被压到潜意识下，然后投射出去，如此你便在两边之间画下了一道对立的界限，制造冲突。这场内心的交战是永无胜算的，因为两边本来是一体的，不论哪一边输，全盘皆承受其苦，不断内斗内耗。会有那种忧郁、焦躁，主要都是摆不平自己内心的问题，而很多的问题都是自己想出来的。事情没有那么复杂，但是那个自我他就把它想得很复杂。有的是因为不甘于屈居第二名，不甘于别人赢我，不甘心别人很多方面或是某些方面比我强，那个自我爱面子，不承认别人有某些方面比我们优越。这个就是变成你不断的在跟外境战斗，也不断的在跟自己的生命战斗，内斗内耗。就这样到后面忧郁焦躁，他到后面很多的能量都是自己在那里战斗啊，内斗啊，生命能量就没办法发挥出来啊。很多事情真的本来没有那么严重，但他就把它想得很严重，那个都是自己投射，自己在那里作茧自缚。很简单的，就是我们要越来越洒脱。前面上一节有跟大家讲过，我60分就好了，我69分就很高兴了，为什么一定要每次都要100分？为什么每次都要一定要第一名？多苦啊。这个给大家快乐幸福之道的秘诀，好好去应用。阴影即是你下意识里所藏的反调，面对阴影最简单的方法便是认取你当前想法的相反论调，它正是你的阴影所投射在世界中的面貌，你必须照顾它。我并非建议你按着反调来行动，只需清清楚楚地意识到它的存在即可，接受自己黑白两面。只要你能真正地觉察出正负两面的感受，那件事或那个场合所引发的不安与焦虑就消失了，因为正负两边不再对立，冲突自然化解于无形。反之，你一忘失了这一体性，
正负两边便立刻针锋相对，转变成某种问题来烦恼你。他们原本一体，是你下意识中故意不去看它，才会造成这种分裂。这里我们一样要回到前面，只取其一半，因为我们内心里面这是预设，我要完美，心你心中有一个很完美的蓝图，跟真正的实相呢有很大的落差。你要求的是100分，对大自然也是一样，你要求的是100分，你就觉得这个不好，那里也不好。像我们都要60分就好，我们觉得这里也很好，那里也很好，差别就在这里，他们原本就是一体啊，你为什么一直要挑剔它？你越挑剔，你的世界就越分裂了，因为你挑剔不满意，你就把它排除出去啊。你的人际关系也是一样啊，你越挑剔别人，你一直容纳不了别人的某些缺点，这个人他的优点他也不想为你奉献付出啊。一个公司一个企业，你要经营顺利成长，当领导的你要有心胸度量啊，你要能够包容得了人才的所谓的缺点的那一面。一般人很难接纳所谓人才，甚至人才的缺点那一面，更是挑剔啊。为什么人才不容易被那些心胸度量不大的老板所重用？女为悦己则容，士为知己则用，士为知己则用，女为悦己则容。大自然也是一样，为懂得欣赏它的人开放。很多人你没有用心灵去欣赏大自然，大自然就会觉得我对你这么样的热情，你还是一样冷眼对待，好像对牛弹琴。真的要用心，懂得欣赏自己的生命，我们也懂得欣赏每个人的生命。而这种欣赏，希望大家学到一个奥妙，就是要欣赏每个人的完整，不要只是要我们所要，欣赏每个人的完整，欣赏大自然的完整。这个就是我们要从二元对立的世界跳脱出来，不是把他们甩掉。这二元对立就是以前的观念，就是我只要我所要的，黑就是黑，白就是白，我把自己都标榜为我是白的这一面，我是善良的这一面，我是好人那一面，我看不惯的那些人那些事情就是坏的黑的。希望大家能够体会到，你在那样的二元对立，黑白善恶好像很分明的情况，你的世界就是到处跟人家都是在对立啊，冲突啊，冲突不断啊，国际间的冲突也是这样。什么叫超越二元对立？我们就是要欣赏完整之美，我们也包容自己，我们有优点的那一面，我们也有缺点的那一面，我们有很光明慈悲的那一面，我们也有心量狭窄嫉妒心的那一面，我们有很好的那一面，我们也有不好的那一面。我们接纳自己的完整性，不好的那一面你把它善用的话，它也可以呈现出很好的成果出来。就好像说我们说主宰欲，主宰欲本来都会带给别人痛苦，但是如果你善用的话，它也会发挥它不错的功效出来。举个例子来讲，我们有一对学员，他们是夫妻也有小孩，这个当太太的很认真在学这些课程之后，她觉得非常好，改变她很多的观念啊，让她生命好像重生，她也要求她先生一起来学。
但是他先生就我已经修得很好，我不需要学那些了，他不想学。但是当太太就跟他讲，如果你不学哦，我就跟你离婚你不来学我就跟你离婚。当先生的就想啊，这么严重啊，真的哦，你不来学因为他觉得他不学的话跟他语言各方面就没办法同频共振了，所以就跟他讲，如果你不来学我就跟你离婚。结果呢，当先生就好吧，那我就来学吧。来学了之后，后面才发现真的非常好啊。以前是因为大男人的面子，认为我已经很好了，我哪里还需要去学那些，你们因为不够好才需要学。当他的太太这样跟他提出这样的要求威胁之后，他来学，学了之后才发现原来自己有很多的问题自己看不到，他也获益了，也成长了，也改变了。他都还会跟别人提到，我以前会来学这个就是因为我太太的意思是主宰欲把我主宰进来但是后面发现，他说很感恩他，很感恩他，因为如果不是太太这样的正向主宰的话，他说他一样是在滚滚红尘里面浮沉。你看呢，我们说那种主宰本来是会带给别人痛苦的，但是如果我们正向善意的一样啊，我们带给家人也是让他更好。这个就是你把它善用，它一样可以发挥它的功效出来啊。不要把自己认为自己是十全十美的圣人啊，我们有善的一面，我们也有恶的一面，承认自己有。我们对别人，我们也能够将心比心，你也更能够体贴别人，体谅别人。人类与万物皆由道所化育，和谐的生命就具有创造力。如果你的内心你摆不平自己，你内心不断在拉扯交战，你的生命就自己绰号，能量都绰号掉，没办法真正有什么成就出来。要来到让我们身心生命和谐，我承认我也有脸黑的那一面，我承认我也有不好心态的那一面，但我愿意把我好的这一面呢尽量发挥出来，我包容自己有黑的那一面。当你能够包容自己，你就能够将心比心包容别人，你就对别人呢不会在那里严苛挑剔、批评、批判、攻击，就不会，人际关系就能够更和谐。承认我自己不是十全十美的人，我哪有资格去要求别人？我的脸没有比别人白，我哪里有资格去嘲笑别人？这时候那个同理心才会出来，看不惯、讨厌、攻击别人，追根究底就是不敢承认在自己的内心世界里面也有那些现象。这一章请大家一起诵读一遍。其不愿面对自己问题的人，就会有很多时间去指责别人种种问题，后果自受恶报。愿如实面对自己的人能达到，我的脸没有比别人白，哪有资格指责别人？想当圣人的人，他周遭的人就会很惨。如果你家中有一个人他想当圣人，其他人就会被批判得很严重。如果我们能够放下我们那些自我优越感，能够来到我与大家都是平等，我有缺点我承认我接受，我们也能够将心比心接受我们的亲人亲戚朋友，他们也有缺点。我如实面对自己，看到自己的脸没有比别人白，我哪有资格去指责别人？所以人际关系就会很和谐。我们愿意玩游戏，快乐玩游戏，
输了我们也接受，接受别人向我们脸上涂黑，但是我们要了解，我们向别人脸上涂黑，这个是在玩游戏，没有嗔心。我们也了解，我们也会接受别人跟我们脸上涂黑，但是这个都是在玩游戏。大家幸福快乐，而不要把那种假戏真做。一般人很容易犯的一个问题，就是经常假戏真做，太认真太正经，结果让你的人生就处在很苦的情况。当你认清了另一面的你，即你的阴影及外在的投射心影时，才会甘愿为自己的感受及心境负责，不再怪罪别人。你逐渐看出你与他人之间的紧张原是出自你与自己投射出的阴影之间的冲突。各种不舒服的症状并非外界加诸于你的，而是你暗中想加诸于他人的企图又反射回你身上而已。你还会发现，并不是那群人或那件事引起你的反感，你只是以他们为借口来宣泄你对自己的反感而已，自造敌人，自食恶果。当我们敢如实面对自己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出我们过去是怎么样自己在造出那个敌人。你对别人有敌意，那个敌意就是因为你觉得我比较优越，我要赢你，没有那种平等心，所以自己制造出敌人，后面就会冲突对立不断。当你首次发现自己才是一切问题的肇始者时，心里的压力会顿时减轻许多，因为你知道你可以随时终止这一切问题，只要将它们还原至原有的形式即可。你是自己所有感受的照因，而非不得不承受的后果。以前总认为自己是受害者，现在敢如实回来面对自己，赫然发现自己常扮演加害者角色而不知，生命会逐渐觉醒。以前总认为问题在别人，而今赫然发现自己是问题之源。下面这两段请大家一起来诵读一遍，因为这个是蛮重要的一个转折点。其以前总认为自己是受害者，现在敢如实回来面对自己，赫然发现自己常扮演加害者角色而不知，生命会逐渐觉醒。以前总认为这是一个生命的觉醒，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精彩内容，我们下节再继续分享。OK。月的直径达到2米，这是宇宙最高上升，房间最方，四方浮现出来，不知道吗？你越抱怨，所以我问那个主人啊。现在几秒？事实上，这些都是的，它可以帮助你。你的那个，我没理解。心念、意念、学习、修行、跟爱部分，啊，自由自在分享的。我是我的食物，你要做的。当你想，但是你起来之前，有一个基本的错觉，就是以为所谓的自然。能解释自然中的一切现象，成就了这样一个平台，危机在过去与未来之间，海洋分开，守护到的就是个基础，它在洗。
开工假装正式开始人类虚构处事问题一窝蜂的29个大非受其我们属于